连续剧《大下厝》。阿伯，阿早。老大。阿早。阿早。嘿，彩文，安尼拢起来哦。嗯。我菜嘛买好，我先摕入来内底洗洗咧。辛苦你啊。阿早。彩云姐啊，我想要出来者。文英，啊，你赶这啥哪是要去拜拜神？唔是啦，明仔载是头家妈做机，我想等家人明仔载一定会去。我提早一天去，就袂去撞到因啊。文英，我想讲要拜托你，你若去甲我母相养的时阵，你一定要甲讲我对不起，叫伊一定要原谅我，好无？彩云姐啊，你免对头家妈感觉歹势啦。上无你已经替因等家生一个查某囝啊，我想哦，头家妈在天之灵一定会感觉足欢喜的。好啊啦，我出来一下，哈。阿梅啊，头家娘，头家昨昏敢有转来？无呢。无转来。啊，伊会去倒位啊？头家娘，我唔知呢。我无在问你啦，因为什么话啊？今日几号啊？我在问你今日几号啦？头家娘，你伫问我哦？这厅内底全咱两个人啊，尔无问你问啥人啦？今日是初九啦，初九，安尼明仔载毋对。明仔载是初十。你足够话呢，去顾囡仔啦。哦。明仔载是初十，是阿母做嫁的日子啊。紧张敢会去啊？阿母，我今日来甲你做伴，我相信你一定了解我。你别管我。阿母，紧张叫袂人会返来，也毋过我袂用去看伊，甲我的囡仔。伊是大家的子孙，伊无阿母伫咧身躯边甲伊看顾。我希望阿母在天之灵会当保庇伊健康到大汉。阿母，彩云姐啊，嘛已经替大家生一个查某囝，我相信你一定会足欢喜的。阿母，我足思念你，你伫迄边过了好。阿母，你别听见，我不得不冤枉。母娘，阿母，你若伫天顶哦，有拄着母娘啊，你要替我甲疼惜，我甲照顾你。母娘哦，给咱等下生一个囡仔呢，都怪我唔好，我无好好照顾母娘，我唔好。出来给吃。好啊，你要紧无？无要紧啦，才一空仔囝尔，我饲了伊就袂老去啊。是讲阿福啊，你哪才无说你啦？你咧想文英对无？
对啦，啊你今仔若无陪文英去甲头家妈拜拜，你惊讲文英会记着你对无？啊好啊，咱若爱一个人，都要勇敢讲出来，唔通安尼点点啊做。你若无甲对方讲，对方要来知你的心意，对无？什么代志唔通捂在心肝内，都要坦白讲出来。嗯？我若无甲讲，我要离去陈家的时候，我就甲讲啊，伊就我哪法度。阿爸，你在种之前吼，你着爱保庇啦，保庇为了会得通嫁我。啊，伊若嫁我吼，啊，代志就得啦。伊就袂安尼，逐工想紧张，无逐工想迄个囡仔，安尼逐工屈住，逐工咧哭，伊早晚咧扛袂起的，会死啦。阿爸，你着爱保庇，吼。文英，我足思念你的，我足思念你啊！你知影无？咱的囡仔，我亲生老母伫身躯边甲照顾，你叫我是要安怎照顾啦？文英，干什么？建昌啊，我就知影你伫遮啦。文英，我听到文英咧叫我咧，我要来找伊啦。哎呦，你是咧起笑笑？文英已经死啊啦，哪有可能会叫你啦？无啦，伊无死啦。你甲我讲，伊讲我会对无？好好好，阿母的梦哦，在顶悬啦，咱来问伊吼，行啦。我唔相信啊！我听见文英咧叫我，我要来找伊，我要来找伊。建昌，建昌啊！哎呦，你莫阁闹啊啦！阿母若是看到变成安尼哦，一定会足伤心的。好啊啦，来转啦。行啦。你是啉遐尼济酒要创啥啦？安尼拍歹身体呢？来，我扶你去房间困。来，哎呦！我不来啦！建昌啊！我要来去厨房。哎，我要来去厨房。建昌！建昌啊！刚刚文英死啊，你嘛带起来哦！逐工安尼啉烧酒醉，帮我甲囡仔歹度，你敢是查某人啊？你安尼，到对去阮妈家，对去当家啦！你是来要帮我一个人，你是来无要等我。文英，你敢若留一个颔棍给我，你帮我一个人做你去，我是要安怎？文英，要安怎？我教你要安怎？黑我，黑我，颔棍黑我，颔棍黑我，文英，文英，文英。你什么时阵才要帮我耍？你做人的时阵，霸占阮翁的人，即摆你走开啊，搁要霸占阮翁的心。你什么时阵才要甲建昌还我？你讲啊！你讲啊！阿福啊，阿福啊！阿福啊！啊，要收单？唔是啦，收单代志吼，我甲水星就有够，我哪会叫你啦？我会当倒3工啊。唔免啦，啊对啦，
明仔载我甲水仙哦要去拜祖先，明仔载咱等下休困一天啊啦。你都会记啊？带文英去佚佗哦。无啦，对啦，好啊，你哦，趁我明仔就有闲吼，带文英去佚佗啦。毋是啦，我的意思讲哦，咱等哦唔通休困啦，等才开幕尔，对毋对？这2天拢有主顾客来甲咱交管呢，万一明仔载人来食，人食无，人客是会走去呢。我吼以前多姿赛，我会晓做，我来顾到。你多姿噻？我来我出面呢。安尼哦？你唔信哦？唔信我来做我做。无啦，我相信啦。无明仔载就拜托你啊。囡仔咧啊，讲你腰会快。我来个前面哈。好，你讲来。好啊，我咧讲正经的。我嘛甲你讲正经的，我家一个花店店店家，吼你无用做你，无用做你，买过来。文英啊，你若去遐久啦，你是安怎安尼面面唔干？什么代志？无代志，你安尼哭啦？哎呦，你莫哭啊啦！有啥物代志甲我讲？甲我讲啦，我紧，啥物代志我好啊啲咧，我会替你处理。王爷。乐了。文英活的时阵，伊困厨房；文英死啊，伊嘛同款困厨房。感觉我这世人拢爱冷床冷被，无伊无我。入来。头家娘，你叫我煮的心仔汤已经煮好啊，我敢要放去厨房，互头家啉。
你先放下啦，等头家精神，我才芳来互伊。阿妹啊，头家娘，阁有啥物代志？囡仔拢困啊？囡仔拢已经困啦。哦，头家娘，你有白头章嘞，我替你办哦。我白头章。头家娘，你看，这个有呢。哦，这个做谁？你莫摸我头，你莫摸我头，你莫摸我头，你做嘢，你做嘢！掉。